是行同齐。怎样爱才会讲白？怎样分才会相识？你对阮的心，阮对你的情，予世界充满美丽。感谢恁送我的花，感谢恁所讲的话。无论情我深爱我深，总是相爱一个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。莫问遐尼多，爱你无代价。咱行过这段路，亲像试伴月。孤单放风吹，悲伤放雨飞。无论心外酸雨外酸，感谢有恁两个。莫想遐尼多，无你怎样过？莫问遐尼多，予你的一切。不愿想回你看，阿拉拍都无感觉啦。来啦来啦，来甲我乱看卖啦，看我有感觉无啦？哎呦！好啦好啦，无我试看卖啦吼。这回啊，安尼有感觉无？哎呀啦，哪你一点仔感觉都无啦？哎呦喂！对哦，这回啊，你拄则听阿爹变看你，伊敢会跳舞，即摆咱用用变较长去，无感觉。讲完啦！哎呦，你这颗死讲完啦！迄是拄则接骨师吼，拄仔甲我接好，放去一时啊啦！要不，即摆又搁袂用的啊啦！哎呦，这阿弟咧甲我乱的时阵，我一点仔感觉都拢无啦！哎呦喂啊！我唔信，我你试看卖。讲啊，你即摆要创啥？看你会晓袂？有感觉无？对，来试看卖，来试看卖。嘿。你这个死讲，我一定要剥你的皮啦！无感觉。对啊对啊，无感觉，若有感觉吼就好啊啦！哎呦喂啊！奇怪，有会小看卖。哎，对，有会甲小看卖。免试啊啦，无效啊啦！我拄吼听你讲我跋去转沟仔底吼，这两支骹吼拢破受去啊啦！哎呀，这是死讲完的啊！你是要甲我小死啊？是要甲我小开骹啊？你若毋是讲你脚长去无感觉，即摆哪会跳起来？哎呀，死讲完的啊！你又搁破坏我的好代志啊！哎呦，你这个我客厅啊，倒做运动场，啊，你想搁安怎啦？爸，拢嘛一个死讲完啦，破坏人的好事啦！竟然家己讲好我的脚长去是假啦！这届我若无来煮汤吼，我毋是人啊！啥？有这个代志哦？啊，你死讲完真正，我今仔无你死袂当。哦，你即摆是乱抓袂啦？啊？我就甲你讲，你莫一直抓咧笑迄个李阿弟，你著乖乖吼，甲讲完啊，你结婚就好啦。就我死啦！爸哪定定叫我甲你结婚啦？人咧讲，莫花翁就变盐杯，啥物意思啊？盐杯袂甜啦，讲话都袂大声。没大声你去死啦！
点喝水哦，我也要找你算小人，你就赶快。还没到，对啊，最后啊，我抓伊袂起，交你，我紧来走。水花啊，好你家在你脚无长，要若无吼，我无带你才袂使。对啊，你这摆意思是讲，打要第一股田，无要第一人。水花啊，我知迄区田吼是你的嫁妆啦，要毋过哦，我希望你会使甲迄区田甲结婚的代志做两件事来处理啦。这两项代志哪会使分得开的啦？迄句田吼，看我是点做伙的啦。对，每股田都要带伊的人。水花啊，我知影吼，你是上有同情心的，对。老大拢嘛咧讲，啊，你想看觅，啊，你迄区田吼是要做好代志的呢。啊，遐会无伊无我的鼓励，若是有你的帮助，就有一个舒适的厝。啊，若无吼，因都要流离失所呢。你安尼敢会忍心？对吼，我应该甲因斗相共的呢。我就知影吼，你一定做一个正确的决定。对，我应该将迄句田吼送互你去孤儿。哎，主要，拜托诶，你唔通叫伊花园开甲怪去啦。啊，你即摆田啊，好伊吼，伊就要带你的人啦。嘿，对吼，无田就无人啦，啊你袂用的啦。水花啊，加讲诶，哎，莫指你我才来吼，是你这个人安尼无义无事咧孝顺我的阿妹，啊咧租厝租去因兜去。我甲你讲，是你对朋友不义在先啦。哎哟，也唔知影想看觅啊咧，要拍你未来的兄做人啊！我甲你讲哦，你囡仔吼，若无要带水花吼，迄区财代志免讲。对，免讲。水花啊，莫咧水花唔水花啦，即摆连伊答复，到底有要和伊结婚无？对，你若参我结婚吼，我含迄句田吼，拢是你的。啊，若无要和伊结婚吼，嘿嘿，迄区田要卖互别人啊！对，马上袂有人去起厝。即摆连伊决定。好啦，我等来考虑一下。嘿，遮尔好康的代志，我还去考虑啥物啊？唔要紧啦，水花啊，我等伊考虑一下啦。嘿，弟啊，限你问仔就进前爱答复我。李强啊，你刚才是？我边你下来。啊，摕一杯啊，啊你来对啦。好，来，我有代志我先走。好了，好。哎，你刚才是啊？啊，有闲来我泡茶。好啦，好，孙强。哎，再见。弟啊！哦，我互你惊死啦！大脑壳，我嘛惊一个。啊，是什么代志啦？你是看唔对呗？袂啦，绝对无唔对啦。我咧想哦，春兰一定要倒来找你的啦。不快啦！奇怪啦。阿妹啊，你要手要创啊？我无爱讲这边手片哦，要互恁大家哦，较抓破。所以你倒转去哦，爱照我甲你讲的呢，你哦用酒来灌的酒醉，人讲酒后吐真言啦。恁大家以前男朋友啥物人，伊就甲你讲啦。你想要发病啊？要毋过妈妈吼，有一摆啉烧酒醉，佮唱歌佮跳舞，比人咧歌厅咧做秀吼，佮较精彩呢。看到吼，你会惊死。吼，啊你著莫有啉啊醉就好啊。妈，是安尼啦，我吼今日心情无介好，想要啉酒啦。阿母妈，你陪我啉两杯啊？卖走了。阿妹啊，你不能够再啉嘛啦！哎呦，爱够啉啦，爱够。我甲你灌。你甲妈妈灌得醉啊？还你讲，你酒醉了，佮讲心内话。我来讲啉一杯，讲心内话。啊，你有啥心内话？
我知影，你心肝内你敢会阿爹啊对无？对哦。我除了阮家内以外吼，我从来吼都唔捌去爱着别查甫人。我阿爹心内吼，足介意你的哦。不过吼，伊是一个爱一个骗子大做人嘞。我遐一个查某囡仔大巴肚，我实在太伤心了。袂啦，迄拢毋是真的啦吼。啥物毋是真的？边仔在家口，就要带小姐人互你困。你哪会这荒谬啦？迄真正比迄个美国总统搁较死。阿妹啊，对啦，查甫人拢是安尼啦。想到迄东西，阮真死不良心。那为着一个查囡仔，伊就对我。讲心啦，你遐少做的。哎呦，阿妹啊，唔通搁啉仔啦，你醉啊啦，唔好搁啉仔啦。哎呦，我无醉啦，好啊啦。我无醉，我无醉，无醉，请你唔免当真我，有那落听你心肝。真心的伤心的我，唱歌，爱跳舞，无人会知影。小酒，阿妹啊，别唱，叫我要唱歌，哈，我的人，我心内有无的人，踮在我，你做秀哟？对啦，阿妹你酒醉啊啦！我看吼，你甲坐喺房间遐坐，我嘛啉几杯啊。咪咪，轻轻诉玻璃。好，莫搁唱啊，搁唱来吼，厝边隔壁拢来看免治的秀。好啊，我来困。带你回去房间困啦。呀。那你收掉诶。算了，带你回房间困好啦。我心。这边。呀。吃啦。白啉就卖啉啊，水干呢。哎呦，我无醉啊！妈，迄门镜锁起来，啊无，迄个大色狼下掉，一定会弄的吧？好啦，以后好好困啦，吼。啊，你即摆要创啥？我要洗身躯。妈，我要洗身躯。好啦，你甲我摕困衫。好啦，要不你先洗身躯，我甲你摕困衫啦，吼。你甲我摕困衫。我下间啊伫遐啦。伫哪？伫遮。你要洗身躯呢？嘿啊。啊，你甲我洗身躯了吗？唔系啦，你家己洗啦，吼，乖。啊，我家己洗。嘿啦。
这水到这落款的。啥？落雨？小姐啊，你唔通安尼呢？你安尼避落去吼，我房间唔若落雨，我快去风开哦。好啦，别浪水啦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决。做爱你无后悔，莫问遐尼多，爱你。这是啥物所在啊？啊对，我的房间啊。你嘛好心的，较细声咧，我叫你惊着。我哪会困来你的房间啊？这你的眠床啊？当然嘛是我的眠床啊。我昨晚困在你的眠床顶。那当然嘛是困在眠床顶，要不你困在眠床骹。我这困啥？就我的啊。好啦，你小等下吼，等去你的房间再转来嫌我啦。我哪会穿你的困衫啊？啊，昨暗你就讲要洗身躯，啊，我只好甲我的困衫借你穿啊。你讲我昨晚伫你已经洗身躯？对啊。哎呀嘞，我啥物代志拢袂记得啊？你当然嘛袂记哩，你昨啉酒醉吼，醉敢若一颗死人咧。对，我昨晚为着要问妈妈查甫朋友是啥，我就叫伊甲我啉酒，然后我就啉酒醉啊。你就趁机会甲我扶来你的房间，然后无咯，我你咧哭啥？较细声咧，较细声咧，你叫厝边叫人听到哦，就是我咧甲你欺负呢。我感觉你无欺负我，我气了啊！妈，你紧点来啦！妈，紧来啦！哎呦，妹啊，啊是啥物新代志啊？妈呀，气了啦！伊死啊着哦，伊不了我的亲爸啦！什么我不了你的清白，哪有这个代志？我讲无，我是敢讲，我哦将军过吼是找袂出你这爱情的骗子，大小来抽头。妹啊，咱这哭啊，啥物代志吼，慢慢来讲啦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决忧郁情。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，莫问遐尼多，爱你。妹啊，咱这哭啊，啥物代志吼，慢慢来讲啦。妈，我昨去阿我爸遐要问讲，你以前的查甫朋友是啥？啊，我爸讲叫我灌2罐酒，等下甲你灌好醉，安尼你就通讲出心内的话啊。哪会知影我家己生气啊？啊，对，昨晚你啉酒醉的时阵吼，又去唱歌，又去跳舞哦。什么唱歌跳舞呢？哦，迄真正比歌厅咧作秀吼，还搁较精彩呢。后来咧，后来吼，伊就趁机会哦，甲我扶来伊的房间啊。歹势，插播一下。
唔是我趁机会哦，是母啊交代我扶你转去你的房间困，啊，你的房间门锁掉的，拍袂开，我高不离宗，只好扶你来我的房间困。高不离宗，哈，等等的啦，在啥嘿？电脑哦，伊个，哎呦，啊，伊着安怎恁着讲？电脑伊着。爱你爱甲阮的心加几球，等你等甲毋敢记太阳球，别人敢有可能亲像我温柔可爱的模样，像我情深意重牵你的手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雄雄干杯，从此不再想。苦苦饮落一杯酒，不愿搁再对你叫风流，从今放阮的爱真自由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雄雄